你哇，这个非常好。你好，我是王丽雅，我们来了，我们很高兴。今天我和我的朋友们一起去看我的结婚的衣服，我们看一下，还有有朋友的惊喜，他们不知道。走。然后今天给玛利亚看了她的礼服哈，我在想是买还是租哈，后面想一下，先在亚美尼亚租算了。对，到时候中国结婚给玛利亚买一套漂亮的。对，因为我在中国我知道有一个城市是专门做婚纱的，我忘了是哪个城市了。那个城市的婚纱是出口全世界的。我的天哪，相当恐怖的哦。相当恐怖了。你好，你好，笑吗？欢迎来亚美尼亚。Mercy, come on. Very important day. Yeah, yeah. Oh. Wow. 没有商量过哈，没有说过。现在我们到第一个婚纱店去看一下，看一下这边的婚纱和国内的婚纱有什么不一样。你喜欢哪个？我喜欢这个。试一试嘛，试一试，很兴奋，我也好兴奋啊！我的人生中第一次都好兴奋、啊。我也是第一次。So Mercy, she wishes last also. 啊 ，Mercy。Is it you try all right? 去年那年成功了，成功了。啊，是的，火山还是啊？可以了吧？好，好，你好。朋友们有没有什么经验啊？因为我第一次选这个东西，如果今天选了，朋友们觉得不合适的话，请给汪汪建议哈，这个还可以换的，还有时间哈。哦，这个可以哦。哦哟。Yeah, 我喜欢这个。哦 ，Hello， 哦，这个好，好看，嗯哼，呜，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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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这边的传统哈、啊、是不能让老公先看到他选的是什么东西哈、啊，所以说到最后我也不知道他选的是。然后这家店租婚纱的价格在20万到25万之间哈、啊，然后我不知道中国租婚纱的价格，但是我肯定知道买婚纱决定中国比这便宜太多。走了，再看一看哈、啊。Mercy 小的 ，Mercy 小 ，Let's go，Let's go。终身大事哈、啊，多看几家，看到玛利亚特别喜欢为止哈、啊。也给吗？惊喜！哇，这个是干杯！我六七八岁生日，就去！啊！有的来劲，哎，太劲了！拜拜拜拜拜拜！啊！你的运气吧！拜拜！你好，你好，中午好。为什么选择女王大人哈？是因为玛利亚和女王相当于是12年的朋友。Yes, it has a cool name. That when this building for you is short, right? 不是特别高，也是可以。我觉得也是可以，不算特别高哈。这边很经典 ，classic, very good。我很喜欢。后面的这个肯德基哈，就是玛利亚以前打工的地方哈，在那儿打工存钱，存去中国的机票钱。七个月。在那个 KFC 一共上了7个月的班哈，还是没有存够到中国的钱哈。那个我试一试。试一试。今天玛利亚选的婚纱不见得她一定婚礼穿哈，她明天后天都可以看哈。然后这个事情我不能知道，我现在不能知道她当天穿的婚纱是什么样子的。等会儿我们还去给女王看衣服哈。It's very unbelievable。 我的之前的工作的地方就是这个，我想是去中国。先请安娜可以吃这个肯德基哈，晚上我们去餐厅吃，因为她今天晚上要上飞机了。这些都是伴娘装哈。Alright, yes. Two vibes. Forty.
哦，小女孩的风格哈，elegant， do elegant style。don't shake. For all of the world. 你问一下老板，是不是每个亚美尼亚人都是一样的他的性格？说实话，我觉得我跟他们比真的好含蓄啊。哎，有点像那个大长今 Korean style。大长今真的有点像大长今。哦耶，对，哇，这个非常好。这个非常适合阿玛。喜欢，绝配。他们喜不喜欢？就像杂志模特一样。哦。整个西服。学习玛利亚。他们说我妈可以穿这个风格。是不是？我觉得妈妈也很喜欢。对，我觉得她适合。哎的。Siruna, oh, Jay? Yes. Siruna, I like this one. 女王这件礼服的话，租下来要15000左右。然后阿玛之前那个黑色的特别好看哈，那个租下来10000，但我不知道国内的租东西的行情啊。但我觉得肯定要国内的性价比要更高一点。最后呢，我们就给阿玛把那件租下来，就有两个伴娘了哈。So what? Let's go. And that 阿玛阿玛 clothes that she rent. Take 两个伴娘哈。Thank you. 恨起来。快不行了，我要饿昏了。那现在到了一个我最喜欢的餐厅哈，一般人我还不告诉他。吃顿饭好饿，谢谢他们。走去包间哈，前面那幅画就是亚美尼亚的传统服装哈。然后这个餐厅就是高加索餐厅哈。好久没到了。好久没来了。坐。然后玛利亚知道我要点什么吗？对，一个牛肉干、牛舌，对，波子巴西，对。I'm never try。波子巴西，哈。阿莫法。That you love。采访我和玛利亚是。对，玛利亚波子巴西。让他们随便点哈。对。我就不看菜单了。Just get it。哇。这个是好不容易在这个餐厅发现的哈，只有这个餐厅有。对。에시바니오메나시라즈만나哎呀，应该都没，应该都没，真的好，帮助我们很多哈。对，也给我们建议衣服、头发、化妆啊，都找到了很漂亮的东西。大舅，大舅，干了干，好乖啊。Thank you, one more sense love pieces. We are my ramik in the piece. Nice to meet you. Yeah. Oh, 谢谢，大家，大家，大家，爱你们。Yes, we are so glad to have you here. We are so glad to have you, Vani. We are in the piece. We wait our.还有安娜，然后她现在在飞机上哈，谢谢。他们两个真的是比较节约，比较贤惠哈，我让他们随便点点那么低点，先吃嘛，先吃。Translate, please. What's your mama's name? Oh, I say, Mama say, oh, cool. 好吃啊。嗯，老汉。对。到中国去吃更多的。对。哎，这个是阿玛家乡的。阿玛是卡拉巴赫人。对。祝愿和平，和平。哦，好香哦，好香，是吗？
什么惊喜？怎么高科技？妈妈做的高科技。哦，这就是 Bosch。还说 formal。蛋糕。这里好。Toka。姐夫妈妈送给了，张娘的。哦，这个牛肉也是他们送给了。Sam çorsin, yeso artos kınımak şamşanın. Sam hingin duk, mama ihe, aftayo, kalitek şamşanın. Kınamdak kımokşen, sohtu sorken, kimseyi altın el kapatırken, orka mama babam gel kınanımda. Verçin zangına, uzak tıpratın kendi var çınan sesi yürerim. Mercy, mercy, mercy. 我们很期待，我们很 looking forward that day。谢谢你们，谢谢姐夫一家人为我们做的一切。啊，他妈没事，给是姐夫啦啦啦啦啦啦的。这是乌克兰菜，他们前苏联国家都是同的菜。今天爸爸在工作，十点回来了。包子、土豆、鸡肉、牛肉汤、牛肺、肉、香菜、酸奶、奶酪。谢谢。姐。好吃。好吃，他俩做的好吃。多谢，爸爸回来了。啊哈。逛了逛了。哈。对。对。喜欢亚美尼亚孩子们呢，他们的工作平常也有很多事要办，他们工作也是很晚，两三点钟才回家。我们两个，我和妈妈两个，我们就早上起来早就买早餐，买菜，又回来我们就逛个 ID 文。欢迎来到了亚美尼亚。祝你们祝你们在亚美尼亚玩的开心，玩的开心，对对。